今天是我们来到伦敦的第二天，现在是时间是，虽然我这没有手表啦，不过阿盖应该是10点多早上，然后我们打球是2点，因为我们这边去要稍微40分钟，去吃早餐的地方，我们去 China 道吃，所以等下吃完早餐我们去打球。我们有一个马来西亚的朋友，他住在伦敦几年了啦，然后他带我们去在英国的羽毛球场地去打球，听说那边有马来西亚人，也是有外国人，然后也是有 country player， 我不懂所谓的 country player 是什么啦，所以等下我们去那边，我会拍那个就是他们的场地，还有拍我打球，到时候我们看看他们的水准能不能赢你们，还是我们赢他。现在我们在我们的住宿下面，叫了那个 Uber 车，因为 Uber 车会比较便宜过 taxi， 所以我们要去 Chinatown 吃一个点心先，然后才去打球。但是我看到那边有一辆蓝色的 Audi RS5 的车，我们可以过去看一下吗？很美，这辆车，这辆是 RS5， 它的颜色很特别，这辆是 RS5。很漂亮，这样蓝色。不过这边人类他们很少会洗车的，我觉得，所以他们的车会很多灰尘。这个是最新款的，这个是四门的，这个四门的奥迪 RS5， 应该是真的 RS5 啦。我虽然对车不是很厉害啦，不过我觉得这辆车应该是真的 RS5 的，它颜色很特别。然后给他们看一下我们的四周围，这边它的空气太好啊，这边现在不是太冷，应该是10多度这样啦，然后我穿打球衣，然后一个普通的 jacket， 然后跟一个 winter jacket， 所以还能打汗啦，我们现在到了 Chinatown， 昨天我们是晚上来嘛，昨天星期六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今天是星期天的早上11点，我们在这个 Chinatown 那边，现在我们要去吃点心，看看我的朋友带我们去那里吃。今天有一点毛毛雨啊，也是蛮多人一下，但是不比昨天多人啊，昨天几百多人。今天是这个是下午，就是白天啊，白天的时候的 Chinatown。所以我们现在要走去点心店那里，后面看好像李宗伟一样，看啦，You are your next。在那一间里，你看到他走路很快啊，我脚长过他，但是他走路比我快，他有三只脚啊，这个人。你可以注意看哦，这里的人哦很少戴口罩的，所以如果你在这里卖口罩哎，是没有人会跟你买的，而且你给他免费分分钟还是他们也是不要啊，因为他们很少戴啊，因为我们一戴口罩他们就笑我们了，但是我们为了安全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戴口罩。We'll be right back.
12点才开，现在11点56分，所以我们要等多4分钟才可以进去。我们现在吃饱了，这点心吃到很饱，肚子胀啊，我们先走走先，走走买一杯奶茶喝了，然后我们再去球场。这个英国场地哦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场地，它的场地呢完全是跟马来西亚是不一样的，它的场地有很多线的，篮球场的线啊，羽毛球场的线，还有 netball 的线。然后现在哦，本来我们是想是来打爽帽啦，就打球帽，但是好像搞到很大阵仗呀，我们好像派很多人来，有点干将啊，所以给他们看一下场地，这里的场地你看，给他们看一下，然后它的线，它的网也是 normal 网啊。然后它的 ceiling 也不是很高，它的 ceiling 不是很高吧？啊，如果要挑球哦，不可以挑太高。啊，你看那边很多人呢，所以我现在要开始做准备一下，然后等一下可能，看啊，如果打的时候我们可以录下来，我们录一点点啊，哦，然后 videographer 尽量是录我打好一点的 skill 啦，那种给他们杀死那种，尽量不要拍啦哦。OK， 我现在活动先。
双，可以，再问拜。来，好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对，说话我现在打了两场啊，很开心，真的。因为什么？因为流汗，因为在这边吃太多，我们吃太多，所以现在一直继续打。因为在这里哦，天气冷哦，没有这样容易累啊，所以现在我要继续打，继续一直打，一直打，一直打流汗。因为我们在这里二十天哦，如果没有运动哦，我觉得很累，不是很累啊，很肥啊。Ready, three, two, one, go. Can you guys cheer?现在还没有打之前哦，我要先换一个 grip 先。听说哦，这个李宁的新款的 grip 啊，最近很火哎，在市场上很火哎，所以现在我来试看哦，它的 grip 是不是那么好用？它有实力，然后有五个颜色，然后我今天应该是会选白色先。白色，哇，它这个包装很细心哎。
有没有绑 grip 啊？会绑啊，有看过我视频啦，应该哦，会绑 grip 哦，我试一下哦，这个 grip 是不是那么好？来，有点紧张啊，来。快速的绑一下，所以我是绑德巴列哦，所以现在我就不用用剪刀啊，因为这边有一个它有一个粘纸嘛，所以是刚刚好。我跟你讲一个好笑的东西哦，我绑错了，刀反了，所以我要重新绑过，不好意思啊，再拍过一次。给我一回来啊，金色应该是这样绑开德巴列哦，所以我是德巴列绑，然后我就不用用我不用用剪刀了，等下我直接粘上去就可以了。快速的绑一下，也是没了啦，快速绑一下，你看也是没了。所以你就不用剪刀了咯，因为不是每个人的书包那个 bag 都有剪刀了嘛，所以我这边喂不错咧，这个 grip 不错咧，我又跟你讲啊，讲老实啊，我用过这样做这样多李宁的 grip 啊，这个 grip 是最好啊，所以如果想要买 grip， 你不懂买什么牌子，我觉得你可以试一下这个李宁 GB3000 这个 model。 OK， 现在讲这样多对啊，没有用了。现在我要换鞋，下场跟那些IM 打球。OK， 哎 ，OK， 我现在带你们看一下这边伦敦的他们的羽毛球场。其实这个是一间 University 来的，所以你看他们的装修哦，就是跟我们马来西亚是不一样啊。你看他们的装修，然后我带你们去看他们的厕所啊，也是跟我们马来西亚是不一样啊。所以这个是女厕所，女厕所当然是不能进啊，对不对？啊，进去男厕所 ，OK。所以它的男厕所，它的男厕所是这样，你看蛮大间这样，然后有人在那边换裤，我们不要拍，啊，有人在那边换裤，然后它是冲凉是这样 ，OK。啊，蛮大间，然后它冲凉是没有门哦，可以拍过来这边。你看他们冲凉是没有门的，哎有啊有门哦，有门 ，OK。所以是蛮特别一下，跟我们马来西亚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我必须要拍。给你们看一些你们没有看过的东西 ，OK。然后这个是 locker， 这个是它 locker， 蛮大一下，这个是蛮大，如果要在这边打球也是可以，好，所以看看还有什么可以拍。OK， 然后我现在带你们出来看一下他们的这个环境，他们这里是住宅区的，而且刚才我有问他们，就是说他们来这里，他们来打球，因为平时我们在马来西亚打的话是我们去打一次性。我们这样去打 social play 的话是20到30马币嘛，对不对？这样如果是在这里的话呢，他们是打4个小时。今天我们是在2点打到6点，现在还没有到6点啦，我已经很累了。然后他们的收费是一个人大概是12块英镑这样啊，然后除到来应该是60多70块这样。然后他们也是觉得很贵，但是我觉得很便宜啦，因为4个小时嘛，因为羽毛球也是很贵。现在已经打完球了。但是我还没有走啦，但是我要拍一个 ending 啦，就是说其实来这边打球蛮 enjoy 一下，因为只了为了流汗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期待下一次还是下个礼拜我还会回来这里，希望还可以在这里一起跟他们打球。这里呢
早上好，先我们煮早餐，然后再等着这个 sausage 哦，该煮一轮了，不够热，现在再煮多一轮，不是煮了就是 oven 了。所以我觉得在 Europe 啊，它的 sausage 是很好吃的，但是我不懂我朋友怎么会买也不好吃。现在我决定啊，吃完这个我直接走路下去看一下它的那个啊、什么所谓的那个什么便利店啊有多小，现在讲很小吧，大概是100方尺这样哦，看一下。自己每次不要去买东西。我是要去买，但是他讲他去买，对吗？没有哦，你就但是也是不用紧啦，因为这么因为他没有像 Experian 嘛，都不能怪他啦。然后他买鸡蛋哦，五个人他买6粒。到最后时候还没有买，他没有买那个，没有买油，所以应该是拿这个啤酒，然后倒在那个锅边拿煎蛋，应该是这样翻大的，没有买油的，没有买。哎。你们自己看哦，这个sausage。能不能吃？我觉得是能，但现在很烧啊。你嘞，哎呦，味道来啊喂，呼，呼。sedap lah weh， 来，我试一下看说嘛，这个好像比较熟耶，好像在吃薯条一样，来喂。来啊，对啊，我试一下哦，做鸡蛋，做鸡蛋哦，就是放进去，看，因为没有油 ，OK， 可以，试一下丢鸡蛋进去，test 看啊。因为我们没有鸡，没有油诶，不能煎诶。然后直接放上去，放一个3分钟。鸡蛋，但是有一点贵，还没说会放这样高。如果那个女孩子比较矮，她就拿不到了，应该。没，我看不到。等一下，3分钟，我们看它效果是怎样。